我跟你说，你跟我讲一下嘛，介绍一下嘛，好不好？来来来，介绍一下，就拍一张。这位是我的女朋友，之前一直都没有公开，很抱歉。哎，那你给我抬一下头好不好？我不想让我的女朋友曝光，麻烦请大家不要再拍了。 高美男，就像你们看到了，高美男是个女的。我之前就知道了，很抱歉没有告诉大家。如果大家不能接受的话，就直说，我不会勉强大家的。高美男是个女生的事情，我来负责。不管能不能接受，我都已经跳进来了。 很好，Jeremy，你呢？女生，你居然是女生！对不起啊，Jeremy。太棒了，高美男，还好你是女生，不然我都不知道我还要纠结多久。美男，你是女生，我超开心的啦！ 美男，美男，我跟你说，我百分之一亿接受你是女生，我真的很开心。好了，Jeremy，既然大家都知道，准备开始收拾残局了，啊？